俗哥说电影包你能听懂，今儿跟大伙聊一部印尼的恐怖片《第三只眼睛》的第二部。影片一开场，我们的女主春花正在洗白白呢，这个时候女鬼米娜出现在了窗外，春花似乎觉察到了什么，猛地一扭头，吓得米娜急忙一缩头。春花和妹妹夏荷都有能活见鬼的阴阳眼，夏荷是先天的，而春花的阴阳眼则是后天被神婆云渡大师打开的。这个女鬼米娜已经纠缠她们姐妹俩一年多了，使得春花是不胜其烦。通常来说，鬼的出现一般都是有事儿，不是报仇雪恨，就是想故意害人。可这个女鬼米娜似乎没什么正事，顶多也是在晚上时不时的出来溜达一圈。可越是这样，春花心里越没底啊。她总觉得米娜似乎是在下一盘很大的棋。为了摸清米娜骚扰他们的目的，春花整天在家里玩通灵的游戏，希望能跟米娜推心置腹的聊一次。可米娜根本就不搭理她。到了后半夜，春花按照书里边的介绍，把自己泡在了浴缸里。因为据书中记载，水是一种媒介，通灵的时候更容易成功。这姐们正在水里憋气的时候，夏荷那边一声尖叫，当时就把她吓尿了。当她跑进妹妹夏荷房间的时候，发现夏荷已经被残忍的杀害，而女鬼米娜就站在不远处看。春花说：“大姐啊，咱这一年多相处的挺融洽的，你这么做是为什么呀？”从米娜委屈的表情上来看，似乎这件事不是她干。可由于身份的特殊性，她又没法跟春花解释。为了发泄心中不满的情绪，这姐妹猛地一发功，把春花家的玻璃给弄开。米娜走了之后，春花发现夏荷手里攥着一个项链，项链的吊坠里有一张别墅的图片。至于这别墅在哪儿，跟夏荷的死又有什么关系，这会儿可能只有鬼才知道。几个月过去了，春花对项链和别墅的调查仍旧一无所获。为了排解心中的郁闷，也为了换换环境，春花主动到吃瓜婶的孤儿院做社工。春花的父母在去世之前一直都在资助这个孤儿院，但春花却从没有来过这个地方。当她跟着吃瓜婶的老公鸡贼叔走进去一看，顿时是大吃了一惊啊！因为这个孤儿院呢，正是她在吊坠里见到过的那幢别墅。通过吃瓜婶的介绍，春花得知孤儿院里一共收养了16个孩子，全都是女孩。这些孩子的性格也各不相同，有文静腼腆的，也有古灵精怪、调皮捣蛋的。春花进屋之后，很快就发现这屋里阴冷阴冷。不用说，大家也能猜得出来，这别墅里肯定是闹鬼。在这些孩子当中啊，有一个叫秋菊的女孩比较特殊。之所以说她特殊，是因为她和春花一样有阴阳眼。小萝莉说，昨晚上秋菊一直躲在衣柜里，她说听到了可怕的声音。咱这是不是有不干净的东西？吃瓜婶说，什么牛鬼蛇神，全是糊弄人的。春花拿起秋菊留在地板上的笔记本，打开一看，发现里面画着一个披头散发的女人。春花通过细心的观察，认为这幢别墅很可能是闹鬼啊。为了验证这一点，她提前放了一个录音笔在屋里。通过和秋菊的聊天，春花得知这个孤儿院里的确是闹鬼，而这个鬼似乎是被关在了墙壁。回屋之后，春花打开了录音笔，果然听到了女鬼的声音。这个时候门口突然传来了动静，她跑出房间一看，发现秋菊正趴在墙上听着什么。秋菊把笔记本递给春花，上面写了一行字：我被锁住了，我只想前往我的世界。春花利用高科技手段趴在墙上一听，果然听到了一个小女孩的声音。在小女孩的提示下，春花和秋菊来到了对面的图书馆，两人一通下旋木，打开了书柜后面的暗门。房间里除了有一张桌子和简单的家具，并没有什么特别之处。不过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在他们打开门的那一刻，已经把女鬼小甜甜给放出去。小甜甜被放出来之后，便撒开了花了，一天到晚的吓唬人玩，把孤儿院折腾的是鸡飞狗跳的，孩子们一个个全都吓尿。为了能跟小甜甜聊聊，春花和秋菊利用镜子开始通灵了。很快，小甜甜便出现在了镜子里。小甜甜说：“这大半夜的找我啥事儿啊？”春花说：“你不去找阎王爷报道，整天跟我们开什么国际玩笑？”小甜甜说：“我是希望你们能帮我寻找真相。”春花说：“什么真相？”小甜甜说：“真相必须你们自己去找，我要是说出来就没劲。”吓唬完这帮孩子，小甜甜又开始折腾吃瓜婶和鸡贼叔两口子，尤其是鸡贼叔，吓得一阵阵的肝颤，心脏病差点犯。当得知小甜甜是被春花和秋菊放出来的，可把吃瓜婶两口子气得不轻。原来小甜甜是吃瓜婶的外甥女儿，以前吃瓜婶的妹妹米娜，也就是电影开头一直骚扰春花姐俩的那个女鬼，带着小甜甜一直住在孤儿院。3年前的一个晚上，当吃瓜婶和鸡贼叔回到孤儿院，发现自己的妹妹和外甥女儿全都被人给杀害，现场丢失了很多值钱的东西，最后定性为入室抢劫杀人。从那天开始，米娜和小甜甜的鬼魂便在孤儿院里到处乱窜。为了赶走米娜和小甜甜，已经开了阴阳眼的鸡贼叔把小甜甜锁在了房间里，然后又在别墅的周围设置了结界，以防米娜进来捣乱。为了找出小甜甜所说的真相，春花利用接触感应穿越到了3年前。当时的米娜正在写信呢，通过信的内容，春花得知原来米娜跟自己的姐夫鸡贼叔有一腿，而且这个小甜甜也是鸡贼叔和米娜的孩子。米娜不甘心一直被鸡贼叔血糖，她要上位，她要转正，她希望鸡贼叔能亲口把这件事告诉她姐姐吃瓜婶。要说这吃瓜婶的心也够大，自己的妹妹都死了3年，她居然都没在屋里找找遗物啥。当吃瓜婶看过信之后，当时就崩溃了。
紧接着小甜甜开始收拾自己的亲爹鸡贼叔了。为了让鸡贼叔能死得痛苦一点，小甜甜附在了自己爹爹的身上，然后拿着刀往鸡贼叔身上乱捅。为了防止小甜甜胡来，春花等人把鸡贼叔给捆了起来。此时春花意识到以自己的能力根本摆不平这事儿，于是他急忙给师父云渡神婆打了一电话。为了搞清楚米娜和小甜甜母女俩的死因，春花利用秋菊绘画的才艺进行了通灵，还原了事情的真相。真相很狗血也很俗套，估计大家都能猜得到。这个鸡贼叔为了保住自己的家庭，残忍地把想要小三上位的小姨子和自己的亲闺女杀害。为了逃避警方的打击，这孙子还伪造了现场，让人误以为这是一起普通的入室抢劫杀人案。要说这鸡贼叔的身体素质是真好，被小甜甜捅了那么多刀，居然还活蹦乱跳。在制止小甜甜的过程中，秋菊不幸撞了些什么。现在该说说春花的妹妹夏荷的死因。由于鸡贼叔在别墅周围设置了结界，米娜进不去，于是他只好去找有阴阳眼的夏荷求助。这夏荷也缺心眼，你直接报案不就行了吗？可他偏不，居然带着赃物去找了鸡贼叔，希望鸡贼叔能主动投案自首。鸡贼叔一听可气得不轻啊，于是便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潜入了春花家，然后气力咔嚓把夏荷给杀了。当时米娜想阻止鸡贼叔却有心无力啊。哎呀大姐，你可是鬼呀，隔空取物意念杀人，平时那能耐都哪儿去了？害人你不费吹灰之力，可救人怎么就那么费劲？由于受了小甜甜的蛊惑，春花和鸡贼叔都被困在了阴间。为了把春花和鸡贼叔从那边拽回来，云渡神婆替吃瓜婶开了阴阳眼，然后让秋菊的灵魂陪着吃瓜婶来到了阴间。在一个类似大型公厕的屋子里，一帮作恶多多的死鬼正在接受严刑拷打。哎呀，要说这下面的氛围比上面还要温馨呢。专门从天堂赶过来的夏荷开始给一肚子怨气的春花灌心灵鸡汤。夏荷说，冤冤相报何时了啊，搞来搞去到最后谁都没好，你必须原谅鸡贼叔并且接受我的死亡。春花说，别扯淡了，天堂那帮孙子是不是给你洗脑了？要说从上面来的灵魂就是不一样，夏荷稍微一发功就让秋菊起死回生了。好温馨好感人的画面，别说地狱，就算是阳间应该也不多见。夏荷这番高屋建瓴的话春花听进去了，但小甜甜可没听进去。他始终认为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有仇无报是脑残。就在大家认为这一切都结束的时候，附在春花身上的小甜甜开始发飙了，嘁里咔嚓就把鸡贼叔给杀了。由于小甜甜杀孽太重，连阎王爷都看不下去了，于是便派鬼差把小甜甜强行给带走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吧：恶人必须有恶报，这事儿不能开玩笑，以德报怨去感化，纯粹就是大傻帽。